唔知道作為廣東人，聽完呢首馬年賀歲歌係一種咩感覺呢？你哋嚟聽下。我聽完呢首歌，我只想同作曲作詞呢一個講一聲，哎呦我的媽！媽炒閪！嗱，唔係講粗口啊！今朝直頭係俾呢首歌嘈醒，一早起身就見啲人叮叮當當咁轉發呢首歌喺度互相問候，聽完第一反應梗係皺晒眉頭噶啦。咁再喺網度睇下，好多博主同評論區啲人就開始大節奏啦，又屌鳩啲撈仔寫埋啲咁嘅歌啊，問候我哋廣東人。咁我聽完第一反應玩嘢喎，咪抄下個原唱咯。一睇人喺馬拉嘅，咁係華僑定係過去揾食就唔知啦。再翻下佢之前啲片，果然精通粵語同普通話噶嘛。咁唔係邊度寫得出啲咁嘅嗨嘢啊？嗱，所以都係嗰句獨立思考，好多時候騙你嘅、玩鳩你嘅都係自己人嚟㗎。馬年到來，馬年到來，恭喜發財！馬年到來，馬年到來，龍騰四海！馬年到來，馬年到來，升官發財！從年頭到年尾，馬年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祝你馬年超嗨！馬年到來，馬年到來，恭喜發財！馬年到來，馬年到來，龍騰四海！馬年到來，馬年到來，升官發財！從年頭到年尾，馬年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祝你馬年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馬超嗨，祝你馬年超嗨。马年贺岁歌《马超嗨》一出来，确实很嗨，嗨到两广，不少人当场血压起飞。表面上看，这是首喜气洋洋的新春贺岁歌，红灯笼、古街、夜景、吉祥物跳舞，一套标准年味模板，直接拉满。再加上博主们疯狂竖拇指安利，说什么马年气氛担当、粤语文化新代表，好像不听就不配过年一样。但问题来了，这首歌到底是给谁听的？对外地人来说，可能是哇，好热闹。可对真正的广东人来说，大年初一要是谁家敢外放这首歌，基本等同于主动申请被整条街骂到正月15，那种臭嗨不是热闹是社死。更魔幻的是，还有人一本正经说，要是这歌上春晚，两广朋友得笑到嗨。不好意思，广东人不是笑，是原地沉默，然后默默把音箱拔掉。广东过年讲究的是什么？是财神到，是好一朵迎春花，是听到前奏就知道年真戏到做，而不是一句马超嗨反复洗脑，洗到连年味都被洗没了。这首歌最讽刺的地方在于，它打着粤语贺岁、广东文化的旗号，却精准踩在广东人的雷点上，旋律浮夸，口号是重复，情绪硬推，完全不像广东过年的那种含蓄喜气，反而更像我好嗨你快跟我嗨的强行营业。所以说，只有广东人最清楚马超嗨这3个字的含金量，不是褒义是警告。它确实适合视频里看，适合博主 reaction， 适合当话题，但真要放进广东人的新年歌单，基本等于宣布今年无顺。总结一句，这首歌不是不热闹，是热闹的不太懂广东。也正因为这样，它才会让人一邊看一邊笑，一邊笑一邊想，幸好過年我屋企會播。唔知邊條優秀作詞人咧就寫咗今年嘅馬年神曲，我聽咗之後咧就好似俾人鬧咗成年咁噶啦。各位嗰句馬超嗨咧，我真係覺得佢鬧緊我噶啦，仲要捉咩啊？捉馬年超嗨！我哋廣東人啊，真係唔嘟你媽臭嗨咧，臭嗨咧，都對唔住你首歌啊！